今日，一名南非男子在一片鲨鱼密布的海域做了一个实验，他割破了自己的手腕，让血液流入海中，还把胳膊伸向了身旁的鲨鱼。不过这些鲨鱼似乎没有任何特殊反应。他说这个实验是为了反驳一些电视节目对鲨鱼嗜血的渲染，然后在评论区发现了这个，重点是鲨鱼吃不吃人是分种类的。8月12日，民警在广西东兴的江州路三巷一家餐馆发现这只二哈，在二哈身上贴了一个写着警察标志的东西，但这二哈好像左右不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这只二哈是怎么当上警犬的？在浙江杭州余杭区城乡环境监管中心，为一线环卫工人量身定制的智能手环，当您行走的日程、GPS 状态、还有心率和步数等等，都能显示在中心大屏幕上。如果有人心率异常，或者跌倒了，或者信号丢失，或者在某个地方停留超过一定时间，监管平台都会接到报警信号。该系统目前已在试运作中，为这个发明点个赞。日本有位富人藤井自家子，是居住在东京郊外的一位神殿高手。从2012年9月至今，藤井家的电表数字就没有变动过。藤井家的用电主要依靠设置在阳台的3块太阳能电池板来提供，遇上阴天时，他就用一个类似脚踏车的自发设备来补充电力，还在今年出版了一本介绍神殿的书籍，每隔几个月都会受邀去开讲座。不知道该说什么，大家记得看我吃瓜有食欲。近日在田径世锦赛女子跳远比赛上，塞尔维亚选手斯帕诺维奇遗憾错失奖牌，他在一跳中跳出7米开外，但在落地过程中，他背上的号码牌抢先着陆，于是裁判员以号码牌带出的沙子为标志来计算成绩，判定他只跳了6米91，最后他仅以1厘米之差获得第4名，无缘领奖台。心疼这位小姐姐，打算邀请她来我的官员参观。今日江西师大的物理老师仅用铜线、磁铁演奏周杰伦的歌曲。驻军到了中午的提振心脑环节，我想着依然在你的荷塘，只为和你守候那皎白月光。我会出专辑的，让更多人听到我的歌声，说明提振心脑的目的达到了。